再准备一斤半酸菜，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的酸菜挤干水分，切成酸菜末，切得越细越好。切一点姜末和葱末。锅烧热以后加入油，油加的比平常的炒菜的量稍微多加一点，加2个八角，一块桂皮，把八角和桂皮炸香，再加入几片香叶、姜末、葱末，把这所有的香料都炒香。炒香以后，把这八角、桂皮、香叶捞出来不要，把酸菜放到油里面炒。如果用的酸菜有咸味，就不用加盐；如果酸菜没有咸味，就加一点盐。把酸菜的水分炒干一点，酸菜的水分炒干以后，加一点点鸡精，1点十三香，炒匀以后盛出来。做酸菜包子，肉要肥一点，用6瘦4肥的肉，这是1斤半的肉馅。放上屏幕上所有的调料，这调料加好以后，顺一个方向搅拌均匀，把肉馅打上劲。这肉搅拌均匀以后，筷子有阻力了，加入300克葱姜水。葱姜水分3次加，这个水量也根据肉的好坏来加。如果肉好的话，就多打一点水；肉不好的话，就少打一点水。每次让肉馅把这水充分的吸收干净以后，再加下一次。打水的目的是让肉馅吃起来滑嫩。300克水全部打进去了，最后放50克香油，顺一个方向把香油搅拌均匀。油搅拌均匀以后。加入前面炒好的酸菜，把酸菜和肉搅拌均匀，就放到一旁备用。和面桶里放上8克酵母、20克白糖、100克牛奶，把酵母和糖融化，放入2斤中筋面粉。面粉里加入500克清水，先用和面机的一档把面粉搅拌均匀。一档混合均匀以后，调4档，把面团和4分钟，和成团以后移到案板上，把面团揉匀，再揉成这样。盖上盖子，30多的温度下醒发至2倍大。这面团已经醒发好了，揉搓排气，大力的揉搓10分钟左右，把里面的气体排出来。揉好的面团搓成长条，下成大小均匀的剂子，把剂子按扁，擀成边上薄中间厚的包子皮。放上调好的酸菜馅，大拇指在里面，一个褶子一个褶子往前面走，大拇指不要挪动地方，一边走一边提，这很轻松的就把包子包好了。把口收上，沾上一点面粉，放在旁边醒发。包子全部包好以后，30度的温度下醒发至1.5倍大。这包子全部醒发好了，放在笼屉上，开水上锅蒸13分钟，焖5分钟。这包子蒸好也焖好了，开盖看一下，白白胖胖的酸菜包子出锅了。再掰开一个看一下，包子蓬松暄软，酸味浓郁。喜欢吃酸菜包子的可以尝试着做一下，按照步骤来，一次就能成功。喜欢我的视频就点个关注吧，我是云燕，下期见。